一个是日薄西山的古老帝国，封建统治摇摇欲坠，即使闭关锁国也掩饰不了它虚弱的本质；一个是新兴的资本主义强国，从明治维新开始，近百年的资本主义现代化发展已经让它在亚洲傲视群雄。中日就是在这样的实力对比之下，开始了一场侵略与反侵略的战争。战争开始的时候，无论从国家经济实力、工业基础，还是从武器装备和人员素质上，中日之间已经不是十年、二十年的差别，而是近百年的差距。争物资。除此之外，美国对中国的援助就只剩下外交上的了。那么，为什么欧美各国会在战争初期表现得如此暧昧呢？首先是因为日本侵华战争初期对欧美各国的在华利益损害并不大，在淞沪战场上甚至出现了租界内歌舞升平、租界外炮火连天的奇异景象。可见日本刻意的在保护欧美各国在中国的利益。其次，日本毕竟进行的是一场侵略战争，再加上有德国的前车之鉴，所以反对是必要的，援助也是必要的。抗战爆发后，世界各地的华侨都纷纷成立了抗日救国组织。七七事变之后的半个月之内，仅菲律宾的华侨就成立了爱国团体300多个。在东南亚、美洲、澳洲甚至非洲都有华侨在抗日救国组织。钱嘉庚呢，是当时南洋公认的华侨领袖。滇缅公路道路险峻啊，气候变化复杂，要保证这条路的畅通，就需要大批的技术熟练的司机、修理人员还有护路人员。陈家公知道了这个消息之后，亲自出面，通过南侨总会在华侨中招募机工，报名者十分踊跃。在滇缅公路上工作呀，不仅是环境险恶，条件艰苦，而且呢，随时都有被敌机炸死炸伤的危险。但是广大的侨工不顾个人的安危，用鲜血和生命保证了滇缅公路的畅通。1941年，太平洋战争爆发后，欧美在南太平洋和南亚的利益实实在在地受到了侵害。这个时候被日本人动了奶酪的欧美，特别是美国，加大了对中国的援助。可以说美国的援助对中国战胜日本起到了非常重要的作用。据不完全统计，光是在太平洋战争爆发以后，美国给予中国的现金贷款就高达6.16亿美元，援助中国的各类军事物资总价值超过了13亿美元，装备并帮助训练了39个国军全美械师，这些师后来都成了抗战反攻的中坚力量。但中国也为美国最后能打赢日本，甚至在战后赢得世界霸主的地位提供了必要的保证。所以总的来说，美国这笔生意做得一点也不亏。各国政府对中国的援助可以说是各有心事，但各国人民对中国抗战的支持却是无私的。无论是2000名苏联的志愿飞行员，还是美国的飞虎队，无论是白求恩医生，还是在南京大屠杀中救助过中国难民的卡尔金特博士，他们都是本着一颗仁爱的心和争取自由、反对压迫的精神，在帮助中国人民抗击侵略。不过也有的外援根本没有任何善意，甚至居心叵测。众多大国中，最早提供给中国军事援助的不是欧美，而是已经是社会主义国家的苏联。据史料记载，早在1937年9月，苏联就给中国提供了第一批援助，这里面包括大约1000架飞机、2000名志愿飞行员、500名军事专家，以及大量的火炮、军需品和石油。所有援助物资大约相当于2.5亿美元。而这时的欧美还在本着中立原则，仅仅在外交上支持中国，或者为中国提供一些有限的非战争物资的援助。那么苏联为什么会成为第一个帮助中国的国家呢？
他的援助是出于一个大国的国际正义感吗？要寻找这个问题的答案，我们得从20世纪初的日俄战争说起。这场在中国土地上的战争，实际就是两国为争夺在远东，特别是在中国的利益而进行的。这场战争中，日本完胜，特别是对马海峡一战，俄海军的第二、三舰队几乎被全歼。一战下来，俄军受到重创，俄国不得不退出了对远东利益的争夺。新生苏联成立后，也如彼时的沙俄一样，对远东、对中国开始有利益的要求。现在日本侵略中国，苏联既可以再一次插手远东事务，又可以用一场代理人战争报一箭之仇，援助中国当然义不容辞。不过苏联也和当初的沙俄一样，重视的只是利益，当有更大的利益摆在他的面前的时候，远东的利益和战败的耻辱当然就可以不管不顾了。1939年，为把德国战车始终控制在欧洲其他几个国家里，苏联和德国签订了互不侵犯条约。1941年，又和日本签订了苏日中立条约，宣称苏联政府和日本政府庄严声明，苏联保证尊重满洲国的领土完整和不可侵犯，日本政府保证尊重蒙古人民共和国的领土完整和不可侵犯。这是对早先签订的中苏协定的无耻背叛，自然从那时候起，苏联对中国的援助也就终止了。开始援助是为了利益，终止援助同样是为了利益。时隔4年，苏联再次拿出了反复无常的嘴脸，不过这次遭遇背叛的是日本。1945年4月5日，苏联在苏日中立条约到期前，单方面宣布条约失效，并于8月8日对日宣战，占领了中国东北全境、日本北方四岛和朝鲜半岛北部。苏联通过1个多星期的作战，换取了中国政府默认蒙古独立。这样的援助在今天看来，是俄国人在近代以来对中华民族的又一次重大伤害。
公民同胞们，向世界爱好和平的人民们，今天我们的心里要心里是让中国人民的心里终于达到了他最后的心里。